解放军官兵一致、官兵平等的思想在吃饭时同样能得到非常直观的体现。尽管连队干部们在一桌吃饭，但他们和战士的饭菜却完全一样，并没有私开小灶。整齐划一、挺阔简洁的六五式军服是那个时代中国军人最引以为傲的东西，也是体现一支部队战斗力与精气神的重要因素。但是与同一时期的解放军相比，有人说视频中官兵身上的军服有些过于崭新，连极易褪色的六五式军服颜色都完全一致，这一定是部队为了摆拍而临时换上的新军服。事实的真相到底是什么呢？一年只配发一套的六五式军服，由于最初材质是棉布，当时的染布技术又没有保障，经常一洗就会变色，所以在当时部队中经常会出现同款军服不同颜色的情况。然而在视频拍摄的1973年，外观看起来和六五式军服并无两样的七一式军服却已经开始装备全军。七一式军服采用了挺阔不易褪色、洗后易干、颜色鲜艳的的确良作为主面料，所以镜头前的军服看起来十分崭新，颜色一致。因此这不仅不是摆拍，反而是解放军备装水平提高、战斗力得以保障的重要标志。如果你想观看本片40分钟完整版，请加入 YouTube 左右视频会员频道。您可以在电脑端点击下方加入键，或点击内容简介中的链接，那里有更多左右视频原创的纪录片等着你。